该死，一条规则而已，竟然挖了这么多坑。像是能听到的我的心声，背景音十分恶毒的补充，请您牢记，规则中有一条是假的。看得出来，这个世界真的很想让我赶紧死。我冷静下来，一把拔掉墙上的电视插头，屏幕里女人投给我一个怨毒的目光，屏幕闪烁一下重归黑暗。我僵硬地等了几秒，电视毫无反应，心底的石头才终于落地。看来自己的推断是正确的，想象力会让某种东西成为现实。在这里要小心，绝对不能胡思乱想。小心，过来吃饭。美牙的声音穿透灰暗空荡的走廊，遥遥响起。规则二，要做一个听话的乖小孩，乖小孩绝不会违背父母的命令呀。和美牙声音一同响起的是那个诡异的背景音，那声音带着几丝微不可察的幸灾乐祸。他在幸灾乐祸什么？难道说去吃饭是一件危险的事？我皱眉，突然意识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。规则里有一条是不能告诉任何人你的名字，可我根本不知道自己叫什么，更不知道为什么会来到这个诡异世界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抬头看向推拉门，巨大的玻璃映出一个十七八岁女孩的身影，一身沾满血污的连衣裙和乱糟糟的头发，苍白消瘦的身体，一双大大的眼睛是惊恐不安的疑惑。就算是瞎子也不可能把自己当成一个五岁的小男孩。我伸手触摸冰冷的脸颊，问出了那个关键问题，我究竟是谁？冰冷空旷的房间只有我近乎呢喃的提问，背景音没有回答我。美牙的催促声再次响起，小心，你在干嘛？赶紧去吃饭。我悚然一惊，慌乱起身找地方躲藏，伴随地板震动，一股浓烈的几乎要让人晕厥的恶臭拼了命往鼻孔钻。我拼命屏住呼吸，身材高大的男人站在门口，黑暗笼罩住脸，看不清表情。他似乎完全没察觉到我这个五岁的儿子，身高一米六有什么异常？我警惕地盯着高得离谱的男人，他是真的没发现，还是只是假装没发现，等着给我致命一击？愣着干什么？美牙叫我们吃饭。注意看，眼前这个人是你的父亲，叶言广。背景音再次响起，并且贴心地替我介绍。如果忽略他声音里犹如实质般的恶意的话，野原广志上前两步，头顶冰冷的灯光落在他那张诡异至极的脸上。或许是因为从二次元跨越到三次元，他的脸从平面变立体，完全没有电视里的自然，脸型僵硬刻板，五官仿佛劣质的蜡笔涂鸦，一眼看去让人有种毛骨悚然的诡异。